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林。感谢这么多粉丝一直以来对小林的照顾关注啊，在这里跟大家说声谢谢。今天我把这段话送给那些曾经背叛过我的兄弟。叫做什么？扶贫兄弟。曾经，我也是跟大家一样，也有着很多的好朋友、好兄弟，每天都玩得很开心。如今，能在身边的没几个了。都眼睁睁看着兄弟落难，没看到一个兄弟伸出援手来帮助小林。就那么一两个，真的是这辈子的好兄弟。或许当时是年少轻狂吧，把这些兄弟情谊看得太重，你把他当作好兄弟，在他心里面，他没把你当作兄弟。真的很恨自己这么多年来，一直跟他称兄道弟。都没看清楚搞明白，只能怪我人太实在了吧。